莫德纳属于 mRNA 疫苗，第二剂疫苗发生不良反应的几率比第一剂来得高，所以呢，医师呼吁长辈接种之后要多喝水、多休息。另外呢，如果出现了胸痛、胸闷等疑似心肌炎或者是心包膜炎的症状，就要立刻就医。盼了很久，70岁以上长辈终于等到第二剂莫德纳疫苗。不过，莫德纳属于 mRNA 疫苗。根据研究，第二剂发生身体不适症状，通常会比第一剂来得高。因此，在施打前，医师除了询问民众的身体状况以及第一剂施打后的反应，也特别提醒长辈接种疫苗后可能发生的症状，并且呼吁长辈要多休息。尽量补充水分，毕竟现在就是天气也蛮炎热的，多喝水，然后多休息。那这几天尽量避免激烈运动，然后当然一些比较就是刺激的东西，比如说抽烟喝酒，那也是尽量避免。那如果身上发生一些很不舒服的状况，比如说胸闷、胸痛、喘啊、意识不清啊，或者是严重过敏反应、全身起疹子这些，或者是心跳变快的话，那我们就是建议还是就医求诊。此外，接种莫德纳疫苗后可能出现心肌炎或是心包膜炎，主要发生在接种后14天内，而且较常发生在接种第二剂之后以及年轻男性。不过，医师还是提醒长辈接种之后要留意身体状况。心肌炎的部分通常都是根据统计啦，都是以年轻人为主，但当然老人家也是可能也是会发生的。但是如果常见比较典型的一些心肌炎的症状，比如说胸闷、胸痛、喘这些部分，就像刚刚提到的，那其实我们还是建议，就是长者如果有不舒服的话，还是建议就是求诊。疫情指挥中心也呼吁民众，在接种疫苗后28天内，如果出现疑似心肌炎或是心包膜炎的症状，务必要立即就医，也要向医师说明疫苗接种史。记者陈平、陈文琪，新店采访报道。